门去啊？笑一笑了。哎，我这打锤子没锤子。妈妈。哎，你是谁呀、啊？我是夏晴。哦。妈妈。还穿这么合呀？你看，我没给你买吃的。呀我看你提到一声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是什么？你看，就是我那天吃的那个。嗯，这么大台。大台。我说那。妈妈。哇。哇，怎么点着颜色了？你看，你点点点点，可以知道颜色了呀。来。哎。凉不凉？你试一下，就是草莓。草莓。那个是的。嗯。哎呦，好了，亮。蛋蛋。吃吧，看好吃吗？奶呢？奶。嗯。奶。有好几种水果在这呢，吃吧。水果奶呗。喂，水果奶，来。吃吧。凉不凉？往那吃，凉不凉？凉的少吃点。哎哎，别提了，婶。哎哎呀，这穿上你的那个围裙吧。亮你吃了可就伤你的胃了。草莓。有草莓是的。这里面有草莓，你没看？嗯。光瞪着了，不是呀？嗯。妈，给带个东西吃吧，你妈少吃点。带个围裙。嗯。你那围裙呢？给你爸爸倒点，叫你爸爸尝。哎呀，我不吃，我不吃。好吃不？你怎么咬烂了？你咬烂了怎么吃啊？你什么东西都咬。你咬它干啥？哦，没事没事的。来，来。不要什么东西都咬。来，妈给涮一个这个。涮个这个就吃的衣裳上不会吃衣服上。好了。好了。吃吧。这一桶多少钱？十多块钱。十斤。这个买的贵的，小孩吃的。贵的多少钱？十九块钱。十九。嗯。快二十了。嗯。你倒点出来叫你爸爸吃吧。嗯。哎，爸爸不吃。吃水果吧。你怎么拿回来我烧的茶？哦，行。来个美国的。嗯。小孩能吃不这个？啊！爸爸也给我买。啊，爸爸也给你买。啊。妈妈给你买了，爸爸还给你买。爸爸买，跟妈妈买，吃吧。嘿嘿，你吃完了没吃完？我吃了。吃完了。我吃了几十两米。啊，几十两米。对，吃了。那今儿你的衣裳吗？买衣裳呢。嗯。拿那么多啊？嗯，这就是香港那个阿姨。邮寄的衣裳呢？邮寄的对。哎呦，还急着干啥啊？还急那么多衣裳呢？这还有看啥？这是都是上来我的。看俺这谁的？这个。嗯。这是我的。哦，小伙子妈妈的。俺们他老娘的。嗯。哦。我给他老娘寄了。他老娘老是想不通这，想不通那的。这是我的。啊，对。这是啥？羽绒服应该是。羽绒服，哎呦，买羽绒服，我得今年才穿呢。你给我买那个羽绒服，都两年了。两年了，没舍得穿。两年了，我没舍得穿。嗯。今年刚穿了几次。嗯，穿了一次了，我。穿了一次，两次我才，两次好像。两次。